哪里，元哥？搁这了，这不，一个拍黄瓜，一个花生米，还有个喝趴的光棍汉呢。还有谁啊？还有个深夜买的了我。咋了？你在哪里？我找你玩去。啊，媳妇不管了。吵架了，烦的呢。知足吧，还有个人跟你吵架的，你上俺俩这样的喝死人也没人管。哎，你赶紧给我发过去吧，我过去。再点这你结账啊。啊，好，我结账。来，元哥走一个。再来一个。来，继续。别停！你哪？你来之前，俺都喝完那多了，你现在算我的二场，我真喝不下去了。伙计，听我一句劝，借酒消愁，愁更愁，回家吧。哎，我日子没法过了。日子没法过，你给我喝呢？来，最后一个。酒。刚哪里的呀？俺点的酒加，叫外边送。我没点，你又点酒了？我没点。我点了。小李，别喝了，回家吧，伙计。我不会。回家吧。我不会。你不听劝，你回家吧。不会呀。你不回家，我回。张大爷，今儿谁都不能走，喝吧。不喝了，差不多了。不然喝吗？喝个够。微醺都关了。不管。今儿个喝不完，谁也不能走。你真的也上哪能喝完？喝不完硬喝。硬喝也喝不完。喝完车兜来。没地方了。伙计，你看这真没地方塞了。王小林，你真是够了！咱俩吵架，你拿我要干啥？哎，我还好。谁叫他找你喝酒来？不是他找着。咱家的事儿你别管。搁家吵完搁这个吵，能过不能过，明天民政局。你啥意思？离婚。哎，可不敢哈，可不敢，情况，哎，情况，哎，都赖我，哎，老板结账。李万喜，咱俩几个把话说清楚。你叫我给你抽下啥东西了？你打我赔你，元哥，多少钱？我赔你。多的是资产类，8000，电脑1万，3000，12000，风扇、音箱、键盘、鞋架、冰箱。哎，元哥，冰箱没砸。我给他打电话叫他回来。哪儿？砸了。哦，好。你是真的啊？这是我刚买的冰箱。看回吧，没回就好。元哥，你这冰箱还不闹嘞？那当然，这是美的 M60系列小机皇。为啥叫小机皇？这可是真正的双系统冰箱，2个独立蒸发器，上下不串味，净味保鲜效果也是杠杠的。冷藏区的 PSD 加全景保鲜科技，刷2个视频的时间就能去除异味了，还可以除菌。以后你吃这来再也不怕拉肚子。装东西不少嘞。别看冰箱薄不占地方，容量有520升的，等我以后搭个柜子镶进去更好看。冰箱花5000买的，这个没啥就不给你算了，咱算其他的。+3000等于120300。你也别害怕，
我也不讹你，我给你打个对折，6万，能少点不？说出来有面，给你免5000，55000，刷卡还是现金？打白条管不？来，给我弄那一套。我没钱咋给你？你钱呢？都在他那儿了呀。给他要呀。这俺俩都闹成这样了，我咋要？去，那个兄弟啊，换媳妇了，他不是个人，他错了。我没错。来，陪我的家具。我两个人咱也不吵架了吧？吵能吵架，吵能和，说好了不就好了？你好我好，大家好了。我一天都过不下去了，我真想离婚。你不能离，我必须离。想离就离，大不了一个人过，能咋办？你知道你说的啥话不？你知道里边的事儿不？他俩离了，你有啥好日子的？宁拆10座庙，不拆一张婚，你懂吗？我俩不过脑袋。月哥，你谁也别劝我了，这个婚我必须离。你爱离不离？你把我的钱还给我的管。俺俩都要离婚啊，我没钱。你来坐这，我给你补发哈。啊，恁俩现在属于夫妻共同财产，就算离了婚，也是有你的那一半的。还有我一半的。你以为呢？还没得嘞。哦，我不要了，我净身出户。啥？净身出户。你人那伟大哎！你不想花钱就直播呗，还净身出户，你懂得不少嘞。岳哥，哎，你就算给他10个贷，他也不敢离婚。媳妇我不敢离。那你现在给他发信息，明天就办离婚。你就说不敢发是的？你不能发，你叫他发，他不能发，他不敢发。我现在就发。发。我打好字了。我发了啊。发。我真发了啊。发。恁就都不敢发是吧？你发。我发了啊。发。这就发。这就发。我现在就发。现在就发。发就发。你看你那个熊样的，你发过去嘛，你都搁那哭啊！啊！来，加上重发一遍。不发了，不发。哎，刚才不介意啊？不发了。我刚才发出去那一瞬间，我的心好痛，都快要窒息了。这个就叫爱情。你咋懂那些？难道我有过一段撕心裂肺的爱情也给你说吗？抓到身上了。我不说了。月哥，我不能失去他，就像星星不能失去夜空。我也不能失去我的板凳，我的灯，就像海绵宝宝不能失去派大星。打电话干啥？你吃饭吗嘞？哎，你说的啥？你给他道歉，赔我钱的事。你到底想弄啥？小丽，我不能失去你，就像星星不能失去夜空。我也不能失去你，就像海绵宝宝不能失去派大星。对不起啊，是我冲动了，我不该打你那一巴掌。啥？你打他了？我当时太冲动了。你打我哪儿？这一巴掌叫掌心如父，你给哥永远记住。记住啥？A man's hands are not for hating work, but for compliment work。听不懂啊，月哥，中文。男人的手不是来打女人的，是用来打天下的。记住吗？记住了。来，月哥，再来一个。开心了？来，嘉伟，来。媳妇来了。那月哥，我先回了。回去吧。那个他还没吃饭呢，我拿着吃啊。你不拿饭？再吵架可不能打动你了。你放心吧，不吵了。对了，那个家具我正在说。滚。哎，月哥回了。回去吧。那你呢？我在吃完我就信任。这次真的多谢谢月哥了。对了，月哥那家具多少钱？算算，回头给他。55000。啥家具要55000？